大家好，我们上一期讲了住宅房的那种资本增值税所需要知道的。这一期的话，我想讲一下关于这个商业物业。OK， 那商业物业在买卖的时候的话，会产生什么样的税，或者一些什么样的税务，您需要知道。因为商业物业和住宅的物业有很多一些税务是不一样的，所以的话，我先讲一些相同之处，再讲一下它不同点。希望的话，对您如果有在买或者要卖这个商业物业的时候的话有帮助。OK， 首先第一点，它一样的地方对于这两个物业，就是说，如果你这个物业不管是住宅的还是商业的，只要是持有的超过了12个月以上这个资本增值税的话是有50%的一个折扣如果的话你是在12个月以下那这个资本增值的话，这个折扣的50%，那这个人是不享有的。同样的，在有限公司的名下的物业是永远也是不会有这个50%的折扣，这是跟住宅房是一样的。OK， 那我们再说一下不一样的。那不一样的地方的话，就是它这个商业物业是那你想的是商业物业，它可能是说有些人会就说这个商业物业有没有可能达到免税那你说自住房你说住宅的房子，如果是投资房，我要去交税嘛。然后如果是住家的房，如果是自住的，会有免税。那有些人问商业房有没有可能达到免税可能很多人想不可能OK， 但是呢，这个是有机会，你可能对于商业物业你卖掉的时候也可能达到免税当然一般是要交税的。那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有可能是达到一些免税，或者是减免到很少的一个程度，是有可能的。 OK，你考虑一下您的情况是不是在这个范围内。当然了，对于这一方面要去审核是否你的商业物业卖掉的时候是免税的话，其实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过程。我今天就是简单的去和大家分享几点，如果你这几点有可能都能达得到，那这一方面的话就需要和您的会计师或者和我沟通一下，看一下你这个卖掉这个商业物业的时候看能不能免税。第一点的话就是说，您这个物业是否是您自己的生意在里面去经营。 OK， 也就是说您不管是前或者后那你买的这个物业，后来你自己的生意在这个物业里面去经营，或者是你开始经营这个生意，后来你发现这个生意不错，然后想把这个物业也买下来这是经常会发生的。 OK， 那如果是这样的情况那你就有可能会有享有这个免税或者减免这个商业物业的方面。第二点，是否在2016年7月1号之前，你的营业额是在200万以下吗？如果是以下，就有可能。在2016年7月1号以后，如果你的营业额，生意的营业额是在1000万以下，你就有可能会考虑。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说你的这个物业，所有你持有的这些物业，跟你相关的生意的一些物业的这些商业物业或者是生意，是这个资产是在净资产是在600万以下的。 OK， 也是有可能你可以去考虑一下，就是说这个你的商业物业在出售的时候可能有更多的减免。 OK， 那这个对于商业物业的这个减免是怎么样的一个减免呢？在税法上的话，它定义为是说，对于这个小企业一个资本增值税的额外减免。它的额外的减免到什么程度？我们上一期有谈到的话，就是说，比如像你买一个物业是50万，你卖掉的是70万，那一般来说的话，我们是50%的折扣，也就是说，另外10万，70万减去50万，20万嘛，那10万是免税的，另外10万去交税。
如果你是商业物业，你又满足了有可能很多条条款款一些要求那你可能是本来是10万要交税，你这个10万还可以减50%，也就是剩下的5万才有可能交税。OK， 这是其中的一个减免税对于一个小企业来说。另外一个减免的话，就是说，如果你这个生意经营了15年以上，或者你这个物业15年以上有可能的话，你这个所有的这个增值的部分都会免掉。也就是说，你70万减去你的50万那也就是这个20万的话，整个的物业这个你得的这个利润的话都会减免。当然了，这个我们说的数字比较小了，因为你如果你的生意会更大一点，打比方300万，你当时建这个生意的时候可能没花钱，后来买了一个物业可能是100万，后来涨到300万，也就是说也是在我们的这个生意的这个价值的600万以下。当然呢，我们只是看了这个生意，在税法上的话还要看对跟你相关的一些生意是不是这个所有的这些资产加在一起是不是也是在600万以下，好吧？所以这个的话，因为很多的华人朋友们不知道这一点，所以的话在卖掉的时候，那肯定是说，如果会计师没有细细帮你去看的话，那你可能就是说，可能就把这个税交了，而不会去考虑如果有什么减免的地方。好，然后第二点，这个商业物业是跟住宅物业的不同的之处，就是 GST， 就是我们之前有谈到的一个消费税。那这个消费税的话，在买和卖的时候的话，都有可能会产生这个消费税。那一般在什么情况下会产生呢？就是你在购买物业的时候，如果就是这个商业物业，但住宅的物业是没有这个 GST 的这个消费税的。那在商业物业的时候，你在购买的时候的话，就有可能打个比方的话是，它标价100万你可能还需要去贷款。因为100万就是它标价，你就是要花这个100万了。如果这个商业物业是没有任何的租客在里面，或者是少租客的话，有可能这个卖家他有可能会加一个10%的消费税在上面，也就是说，您在付款的时候要付110万给就是卖家。OK， 也就是说，如果你贷款的话，可能这一方面的贷款也需要考虑进去，不然的话，到时候你在过户的时候可能就不够。所以的话，这一方面也要非常的去清楚，跟这个中介要或者是您的会计跟他们沟通好，到底有没有这个 GST 这一部分。当然，一般来说，如果这个你买的物业已经是有那个租客在里面了一般来说的话，这个它的标价100万是不应该再放一个10%的这个消费税上面，这样的话你不需要有额外的贷款在里面去支付。当然了，这个如果你是拿这个商业物业来经营的话，那一般来说的话，你这个10%的这个消费税是可以在下一个季度或者下一个你做这个季度报表的时候可以退回来的，但是主要是一个现金流可能会对你有所影响。当然，反而言之，在你卖的时候也有可能需要考虑跟你的会计师沟通一下，是否你应该加一个10%的这个 GST 这个消费税上面。因为如果你该加这个10%，但是你没有加这个10%的 GST， 以后如果税务局看到这个文件你没有加你也没有交，那也就是说你当时收的100万，你可能这个100万里面的可能这个9万多你都可以交出去，因为90多万你可能才能保留，因为你当时是你自己的错误，没有把这个 GST 从买家里面拿过来，所以的话这个是大家非常要注意的。很重要的一点还是和这个住家这个物业是一样的，如果你这个商业物业一直没有卖掉，一直是持有，没有变现，那您也是不需要有任何的资本增值税的产生，好吧？那这一期的话，资本增值对和这个消费税在这个商业物业买卖的时候的话，一些信息，希望这些信息对你有帮助。那如果你还有什么样的问题，也欢迎和我联系和交流，也欢迎扫一下视频的右下方的微信号和我联系，谢谢。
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尋遍了卻偏失去，未盼卻在手。我得到沒有？沒法解釋得失錯漏，剛剛聽到望到便更改，不知哪裏追究。一生何求？常判決放棄與擁有，耗盡我這一生，捉不到已跑開。一生何求？迷惘裏永遠看不透，沒料到我所失。